个家的一个大家长啦，对对对，好开心呐！一年又到了尽头了吗？一元复始，万象更新呐！哎呀，我说大儿子啊，你老皮在哪里啊？我老皮在这里啊！哎呦，你老皮不就是牵线少吗？为什么变你老皮了？这剧情安排啊！哦，阿尼阿尼，哎，线少，好吧，来老皮老皮，来来来来，跟大家问候一下啦 ！Hello， 大家新年好，恭喜发财！哎呀，真好真好啊！但是你们这些人也不应该这样子啊，我们家里都无后啊。是吧？你们肚子要争气一点啊！还有老二啊，你老二是不是出问题啊？最近觉得自己身体不太好。你不能这样子啊！都娶过门多久啦？八年了，中日抗战八年。是啊，八年也没生出了个蛋来。哎呀，不知道您的英国完全了解，要中国人勇敢的站起来，日本人躺好。是吗？那你先跟大家问候一下啦。大家好，我是 Maggie， 新年快乐。哎呀，乖宝贝啊，我这个媳妇儿最可爱了啊。好好好，结婚这么久，努力了，对，连拥抱都没有拥抱过。哎，没关系，老爸待会会安排。谢谢老爸。亲吻是不可能，但舌吻可以来一下哦。老爸舌头多灵活，老三了吗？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！哎呀，不是老爸爱说你啊，你怎么放任我这三媳妇儿去跳钢管呢？没有了，没有，因为身材好，所以衣服啊，我帮他这个买了这一套啊，就感觉买的太短了，但是这样看起来很俏丽，哎呀，很可爱。你们这年轻人不正经啊，这个当老爸的可要跟他讲几句啊。哦，真的吗？哎呀，三媳妇儿啊，你算是当中最年轻漂亮的啊，谢谢。记得要穿安全裤啊。有啊，有有有穿有穿有穿。害你在辛苦难开游戏金额，这是一个激荡你脑部神经的陷阱游戏。每个艺人头上的牌子中会标示自己禁止做的动作或禁止说的话，其他人需要以引诱或陷害的方式使被害者出局。一旦出局，就立即遭受万金轰顶的终极惩罚。出局者可重新加入战局，回合结束时将选出今天的最大赢家。啊，那么您今天带回来什么样的礼物啊？对对，给看一下。这是我跟我老婆，我们两个同心协力赚来的钱。哎呦，有有有！你朋友被打的，很好笑啊！记得你很有元气，大西啊！那边做成立哟！而且，哎，陈一龙来啊！陈一龙来啊！等一下，加油！加油！是加油！我们换位置，你一直丢不中，我都罚我了。哇，还怪我哎！来来来，好久没有跑步的感觉了，好累哦。现在开全国最好看的节目马上登场。我们今天就准备开始了啊，先看看他们头上有什么了啊。好，康康的。哦，好哇。套一句我常讲的，不会死，这个太呼吸就挂。来，诺亚。哎呦呦呦呦！哎呦，这个比较难，这个比较难。不会哦，真的吗？是大家配合弄一下。可是他应该蛮笨的，很快就挂了。怎么这样讲人家？今天来三位，哪一位不笨？没有没有，好来来来，这位是最更笨的，这位是最聪明的，真的吗？其实啊，这个然后人缘最好，当中长最漂亮就是这样。不信你问他妈妈就坐在那里。哎呀，妈妈好漂亮，今天穿了一个蓝色的衣服，真好看。不是啦，哎，旁边那一位啦，戴眼镜穿黑西装那一位是妈妈。啊，不是，在旁边啦，哎，妈妈。我有看他的节目哎，妈妈好漂亮，上节目找老伴，哎呀，找到一个老农民啊，哎呀，哎来看一下看一下，老农民也看我们节目哦，哎厉害厉害厉害，这个很难挂，难挂难挂，每次最容易挂的都在我头上，没错，你不会啊，你不会，
这次应该比较难一点。这是绝对很难啊！哎，我没有看过你做这个动作啊，很难。真的吗？那我怎么叫你做呢？这很难，对啊！哎呀，白欣蔚最可爱，刚怎么没有跟大家讲吉祥话呢？讲一个，讲一个。狗运旺旺来。哎，哦 ，OK 了 ，OK。再来呀！哦，哇，厉害了，这个不容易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呢，这个好开心呐！哎，一家人，你们总该回来，总该带点礼物。哎呀，我们去准备礼物，去准备礼物。哎，这一定要的。有，是吗？对对对对。哎呀，有没有看到我这个当老爸的，虽然是自己一个人呐，但是一到过年他们都回来，我就好开心。先送。哎呀，你就分过来，不是，对，不是。这我跟你说，老爸送你这个东西，逢年过节，因为过年期间呢，车水马龙，人很多，我怕你走到一半被挤倒。你如果拿了这个的话，对不对？杨弟，你先走几步，老人家要怎么走？哦，这样子，他才会嘛。你要模仿老人家走路。对啊，我跟你讲，这个怎么用啊？这个怎么用？像真的好像啊！你这个小王八蛋，像话了吗？对，你真的呀？新春第一炮哎，给你换一个，我新春第一炮哎，好，恭喜！你现在在干什么？你现在在学谁？没有啊，我说王子啊，没有。每个人都有过年，每个人都要送礼，回到家里要带礼物，今年真正好运。我要看新的。你这个不 OK， 你这个旧了还在闹。对呀，来，I do I do you you 蹦蹦蹦跳舞，我为什么要蹦跳舞？你干什么？你打我？打架训练吗？你有吗？你没有的话，你还在那边打我啊？你有练过武功吗？你有受过武功专业的训练吗？你在学包小博对不对？大过年啊，你们不要这样。你刚刚在学包小博对不对？他们怎么台？啊，怎么叫台？你不能这样子嘛！不是周杰伦，我是周杰伦，周柏凯，周柏凯。你为什么这样子嘛？不是啊，爸爸，为什么现在哈那种很帅的都你在学？对啊，你除了学了这一些偶像任贤齐，还有谁？没了啦，有啊，王力宏，还有吗？王力宏，还有蓝翔，王力宏，瑞，王力宏不会啊，瑞有很像啊，瑞。这一次这个不容易死了啦！这样捂着。好，好了，各位，到我来送你了，老爸。对，总该要送个礼啦。送你，大过年送你。我们送这什么礼呢？来，给我们走秀的音乐来。来，掌声过瘾。面子。有。现在为大家介绍2006年最新。下来，但是我觉得这个放上去应该很快会挂。来啊，走秀不能走秀了吗？对，好了，来，慢慢来啊。好啊，那么您今天带回来什么样的礼物啊？对，给看一下。这是我跟我老婆，我们两个同心协力赚来的。打那么开心的，你朋友被打的很好笑啊，所以他告诉你做什么，你
你不要，你不要都听他的话，你很快，你不一定要配合他的嘛。对呀，啊，你不要理他，他是我老婆，你们管得着吗？对呀，哎，他们真的是很糟。不要，你不要，你不要。都是我不好，都是我不好，我跟。我告诉你，说实在话，让老爸讲一句话，你倒是说说看，我们这一家子啊，还是有坏胚子。对，不要说我了啦。对，他真的是一个坏胚子。老大，你讲，你说我怎么样？老二，你说，爸爸，我们家三兄弟，不瞒你说，怎么只有我是真心对待你啊？是吗？就你回到家里面，怎么都没有跟爸爸讲两句话呢？恭喜恭喜啊！爸爸恭喜，恭喜啊！谢谢恭喜啊！谢谢恭喜啊！妈，出力啊！哎呀，恭喜不会死啦，恭喜恭喜！两手才有礼貌，两手礼貌，来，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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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好，来来。这个动作叫做打工作揖，对对对，啊。哎，我在严重看一眼老二，我老婆看不懂的那个词句，不要再弄了。老二啊，你自己的老婆教好吗？我们要讲人家的话，我有教他啊。那你为什么说只有你最孝顺？难道我做大哥的啊？你是个流氓，你怎么会孝顺呢？我是个流氓吗？你这个钱都是偷卖爸爸的土地去换来的，是不是？老二啊，你这个贼，你怎么可以说老大的坏话呢？啊？他受不了我的刺激了。哥哥讲话，老婆安慰一下，拥抱一下，老婆安慰一下。嘿呦喂呀 ，NONO 的奸计能够得逞吗？老爸从小就对你最好了。不舒服的，没关系，他不舒服，我们因为我当你爸爸都三十几年了，我们可以眼神传递。二弟，气管你很有元气，大气啊！那边做成内忧，而且来陈怡龙来啊，陈怡龙来啊，加油！哇，还怪我哎！好久没有跑步的感觉了，好累哦。接着拍广告之后还有更爆笑的哦。老二啊，你这个贼，你怎么可以说老大的坏话呢？啊？他受不了我的刺激了。哥哥讲话，老婆安慰一下。拥抱一下，老婆安慰一下，拥抱一下，拥抱一下，拥抱一下，拜托，不要跟你们走，跟你走。来，我跟你贴一个。我刚没有说你讲我，你讲我是个流氓啊！还说谁？就卖。哦，这边这边。哦，林诺亚，你已经蝉联第五名。蝉联冠军。那个白新会哦，你老婆的。对对对，很好。来，哎，谁有相机啊？拿过来，拿相。来，大家一起来，一二三，耶！来，小白来这里。拿下来看。白货，真是的哈。您真内行。哎，等一下。
你拿两个金条要干嘛？我本来想说哈，既然大哥回来说没有带礼物，那我想说阿嫂应该要拿一点礼物，这个金条送给爸爸。对对对对，你呢？要拿？不是，你的金条，你一定要拿，拿拿拿！不要拿，不要拿！我不会害你的。不要不要不要！你收下，别告诉我。处理了。你要拿，你就拿。对呀，就拿。你为什么不肯拿呢？老爸，你们一直这样子乱搞乱。帮我吗？对呀。我们要来，我把我这钱决定不给你，给你。大哥，不要给他钱。我今天要告诉你一个秘密。那你求我。我可以继续进行我的 tempo 吗？可以。其实从小，大哥，我就照顾你长大，你为什么要误解我呢？我没有误解你，你真的是误解我。你们太让我感动了，我这个当爸爸的，看你们兄弟这么相亲相爱，我心里好感动。将军呀，小妹妹，将军呀，小妹妹。你煮的汤你给煮了，你南京大碗你的下面烂掉，我们有在不是的，有你有谁有。对嘛，你哎你来他妈给我再来来帮老爸按，你帮老公按什么呢？对对对，哦，舒服舒服，对，给老爸按一下。哎，来来来，你们这里客厅等我，我到房间去一下。OK， 好，你去你去。哎呦，一二三，出力啦！哦，吓死我了！看到了，今天大家点太密了，我们好难处理，我拿牌子都来不及。来，给你一个啊，给你一个。谢谢老爸。好好，乖，好，你是这一个。谢谢爸爸。爸爸好，你怎么这么快？其实不要那么急嘛。难道你们都没有发觉吗？怎样？每到过年的时候。你们都成双成对，爸爸只有我一个人孤单的。你好可怜啊！还不笑啊？你不要再哭了，你再哭，爸爸你会被猩猩抓走啊！你以为我要设计他安慰别人？你在大过年你写的靠山鬼嘞！好悲啊！笑，赶快装一装，赶快下来，快点装一装，赶快下来，快点快点，赶快装一装。哦哦，这个好，这个爸爸，你这个不会死了啦？对的，那个 OK 的。我告诉你，哎，爸爸，赶快下来。老爸从小，就对你最好了。不舒服的，没关系，他不舒服。我们因为我当你爸爸都三十几年了，我们可以眼神传递。哎，二弟。真的吗？这个应该不会死。
你告诉我，当年老爸喜欢上一个女生，你为什么要破案？你说厉害厉害，你说一个字就好，厉害。拜托你说一个字，要走远可以。不发语，为什么不讲话嘞？对呀，讲话嘛。我白痴啊！我每次讲话都死，我干嘛讲话？那你越不发语，我讲话就死了。老爸再给他一个，不会死是不是？哦，这个 OK 了。啊。哎哎，小妞，我这个应该是 OK 的吧？各位，哎，嗨，我们三个儿子当中，不知道有哪一位。可以告诉我你们在外面的成就是怎样啊？哦，老大，好，老爸，我已经新年快乐，嘿，恭喜发财，嘿，新年快乐，干嘛？恭喜发财，别，哎，既然过年就来个 techno， 哟哟。今天已经应该达到他死了89次了吧？很晕哈，好冷。好，请准备。哎，但是这位小姐好像从头到尾都还蛮厉害的。哎，对呀，演的很厉害。现在淘汰他，一回是该我跳出来的时候，没错。Give me five, yeah. OK, five. 太得意了，真是的。三妹。我今天要告诉你一些真心话啊！其实我的内心真正喜欢的是你啊！天，你还怀疑吗？家庭伦理大悲剧。所以你看，人家 NONO 不是吹牛的，他身体好，有没有？去年就曾经有 AV 女优说，他就有麦克风这么大。当事人，请提出他的说法。那么呢，我觉得这个还好。啊，蛮模样的讲啊，就是因为大家我知道我们是靠口碑的。口碑。乱吹嘘。好，各位，相机借一下，哎，来来来来来，各位，来来来，让老爸，来来，你帮他们拍一张，帮爸爸，帮爸爸，来来，你帮，这边这边，全家福，这边这边，难得的，跟他独照，难得的，我要跟他独照，可不可以？耶，两位名模能够逃过康康的诡计吗？开始，等一下，加油！我妹妹笑成这样的，一二三，我发现我不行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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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好可惜哦。先走开，广告之后马上回来。欢迎继续收看周日八点档。你帮他们拍一张，来来，你帮这边这边这边，全家福，这边这边，难得的，跟他独照，难得的，我要跟他独照，可不可以？啊，没有，人家是，我要跟他独照，人家是夫妻耶，独照，我先来合照，人家是夫妻，让他们拍一下，好好好，那你们两个拍，来来，先让他们拍，等下一个一个来，一个一个来，一二三，七。我有吗？
一二三。哎哎哎，这个这个。好啦，我们准备吃火锅喽！吃火锅！你也准备来吃火锅？吃火锅！吃火锅！快快快！吃火锅！朋友，帮你嚼这个，谢谢。等等，哎，谢谢你，哇，太有礼貌，太有礼貌，谢谢，好有礼貌。夹给你，我怎么知道你那么有礼貌？好，赶快吃火锅去啊啊！乖宝贝啊，你是二女儿是吧？对，我是呢。你是二女儿，我是大媳妇儿。你大媳妇儿啊？是。哎呀，今天啊，老爸突然间觉得想要亲吻你一下，来嘛，来嘛，亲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你那么久没跟爸爸团圆了，亲爸爸一下，爸爸好想你哦。你先让爸爸亲一下，老爸想亲你，因为我也亲过他老婆嘛，所以我老婆让他亲一下没关系。我要亲你老婆，给他鼓励鼓励，耶！鼓励爸爸，他刚刚跟你拍拍手鼓励耶。好好好，这个男的男的男的，好吧。我们 no 你都不要不说话，这个在那边装沉默不行。有啊有啊有啊。好了好了，要热络一点啦，来来来来来，好好好，干杯！哎呦，哎，好热闹哦！来来来，堂哥堂哥啊，来来干杯干杯！如果我是王力宏，你们会这样对我吗？王力宏，王力宏，你最喜欢的艺人是谁？黄绿。你最喜欢的是谁？王力宏。好会叫哦！哎，我搞怎么突然间变这么泼了？哎，来来来。好啦，帮我夹一块牛肉，快点，帮我夹一块牛肉。可以夹哈。可以啊，夹给我就好了。刚才都帮我已经夹过了，对不对？那牛肉随便，菜也可以，菜也可以。谢谢你啊，新年快乐。我就知道，我就知道，我就知道，我又被骗了。好，来，我，你这个是假发还是真头发？真发，好，祝福老爸。哎，第一次看到真头发这么假的。老爸，我们要祝福你，我们一起拿春联。哎，来，祝福你。爸爸，这是我们自己写的。一石二鸟，金块活塞。耶！耶！耶！老爸，老爸，说到写春联的话，这里面字写的最好的就是孩儿了。二哥，是不是超厉害？对，每次你讲到写书法，都让我深深的感动。是的，我们是书香世家，没想到出了三个孩子，只有你能够读一点书。没错的，你从前在学校成绩就是最棒的。既不愿逗留，何须？老爸心里面好感动啊！老爸，您别感动，好感人。因为基本上装哭不会有两次。老爸，我知道，谢谢您的赞美。但是这里面读书读得最好的就是我了。你太感动了，感动了，感动了，不要感动，不要感动。我也很感动啊，老爸。
老二，你听老爸讲，你等我一下，有一个家传祖传的东西，我要拿给你。你去拿出来。二哥，你的表现太感动了，老爸把家传的宝典拿给你。这是我们祖传的喇叭，一按就会有黑猩猩出现。好，可惜你看。你们制作单位有病啊！啊！我们谁错？没有人叫你装哭啊！接着下来，是，我可以，爸爸，我可以进行我的节奏了吗？你可以的，但是各位，从这一刻开始，小心你的发言。现在只要淘汰的，一般来讲冠军都有奖金，对不对？现在是每淘汰一个，你要捐出10,000元。作为今晚我们录完影的宵夜钱，各位喇叭声之后就开始啦，小心说话啊啊！哎，干脆这样好了，嗯，写春联，写春联，好，写春联，写春联。哎，那个，来来来，二哥来写春联，二哥。没有必要为10,000块钱整个人闷住嘛！来了来了，来了来了来了，拿了拿了，来写春联。哎，你拿那个是什么？毛笔。是拿毛笔是吧？1、2、3，出力啦！各位，我们总共收集30,000就可以出发吃大餐。要不这样子好了，这里面写书法最好的是。要不然我们来赌钱呐，赌钱等一下把赢的拿出来就好了。怎么赌？怎么赌？来来来，老婆你来，你来，把桌子搬出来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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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心搬桌子也会死哦。没事，不会的，我保证。大家不要用手。怕什么呢？好紧张哦！好，老婆，谁来做庄？来，要丢下去就好了。啊，怎么玩？你要这个骰子赌注啊？赌注怎么下？我是真的不会赌博啊！你们来教他好了。随便讲，随便你说怎样就怎样。这个牌，那你就比大小，这个比大，大的话比大，失败了，这样大的话就赢了。哦，真的吗？玩这游戏规则讲解真清楚。各位准备掏钱，你的在后面自己看一下。好，各位现在收集到20,000元了，我们马上要往3万块钱迈进啊！谁来做庄啊？你啊？我没有问题的，我先做第一把，好不好？等等等等，我做吗？我刚刚突然间发觉，你们夫妻俩。难怪一点互动都没有，难怪到现在结婚8年了，连一个小朋友都生不出来。你们是不是真的在一起啊？我真的有，我怀疑你根本是败。老公，不要输给那个爸爸的那个。真的不是。那在我面前表现亲热一点，我看一下。轻轻的一个吻，已经打。我儿子啊，回来带回来他们的媳妇儿，给我们现场弄得好开心，好开心。同时呢，各贡献10,000块、30,000块钱，咱们就好好吃宵夜去了。也祝福大家新的一年能够非常的好运旺旺来。有了，反正这一杯不要喝嘛，我就不唱歌了。愿意现场把它喝掉。
得陈怡蓉跟吴宗宪合照，那你可以站中间的。好，对了，来来来。有点有趣啊！为什么？别走开，广告之后马上回来。欢迎收看周日八点档 Part Three。四路口，掌声鼓励！哇，厉害了！今天非常开心来到我们这算是台北市还是永和了哈？哎，永和，永和。没关系，啊，恰恰都过唔掉所在啦。故乡啊，你的故乡是永和啊？对，我现在住这里啊。啊，对对对，你本地人呐。啊，这个夜市叫什么？乐和夜市。厉害了，哇，这个夜市里面真的包罗万象，上面西裤头的无了丢了啊！所以我们今天全程都在乐华夜市啊。哇，来处理一下，旁边这位是来看，喂，张本鱼啊。好厉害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哎呦，这些戏最多的就是他了，而且我觉得有一部戏是他的转人生的转捩点。哎，哪一部戏？叫做《神探两个半》。不要再讲这部戏了，看到你的轮胎，看到你的轮胎，哈哈哈。不要讲了，人家现在红了，不要把人家不红的声音拿出来讲嘛。已经讲十年了。没那么久了，再有机会我们一定要再合作一下。有啊有啊，好吧。哎，快讲快一点啊，我在这边一直闪车啊。啊，这个夜市不耐得起阿内阿尼的，还有我们这边陈怡蓉小姐。耶耶，不是玩你好，玩你好，玩你好，你要去哪里？哎，啊，陈怡蓉小姐。慢走，慢走。哎呦，厉害了！最近有什么作品跟大家报告一下？最近在拍新的戏，叫《天堂来的孩子》。哦，《天堂来的孩子》啊！我这听起来真不错。喂，这边在录影，你在指挥交通，你就坐下，我来维持良好的市民关系。然后他还带着这个三位师弟来元气团来介绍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元气，我是李月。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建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肯尼斯。你好，肯尼斯，对，肯尼斯会怎么不好记哦？嗯，对啊，名字叫肯尼基，哎，那多少？肯尼基，肯尼基有人的啦。宪哥叫肯尼基啊。哦，你抢到美国了？对啊，对啊，你有桃木呀？桃木音。哎，妹妹好可爱哦！啊，你们最近有作品吗？有，没错，最近呢，元气出了EP，然后呢，即将呢，在我们的过完年之后呢，就要发行我们的专辑了。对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好好加油一下，好不好？十字路口文物版规则说明：这是一个边走边吃边吃边玩的文字接龙游戏，参赛者必须把每道食物的字尾接到下一道食物的字首，并且把它吃光光。在游戏进行过程中，每道食物不定时会有文跟武的考验出现，通过文武考验之后才可以接到下一道食物哟。凡是最后两名的队伍将接受史上最残酷的惩罚。好，那我们这样就马上来开始了。三位小天使，来往前一步，一起来看看我们今天的谜头。星球名字主角，来，三位，哎。欢迎大家来到永和的乐华夜市。那我们今天的谜头是炒米粉。哪里有卖炒米粉，我们就往哪里去了啊！各位，十字路口出发了。大家好了吗？今天来这里刚刚好，哎，人也不会太多哈，哎，因为中国啊，今天只有七度啊，对不对？哇，你这个很有元气啊！有，有气，有气，气得你很有元气，大气啊！咱们做生意哟，来，陈一龙来啊，陈一龙来啊，哦，大声比说臭豆腐，炒米粉。炒米粉，炒米粉。老板娘，老板娘，你好，我是康康。炒米粉，快点，给我们一份，快点，快点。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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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筷子，欢迎啊！不要跳舞了，不要讲了。大家光临来瞻仰一下怡蓉哦，来陈怡蓉，你家进来吃，给吃起来。你不用给他差一半，好，谢谢，好，不进去，好，底细香，那也叫谁啊？你左边是，那我过来这里，这你是过去那里，啊，回答。哈哈，那几个笨蛋不知道我们这个是 VIP， 老板娘，炒米粉，来，坐这边好了，好，你在这里，我们坐这边。
可以开动了吗？是叮咚叮咚就可以走了吗？要吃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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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，不管，快点，大口一点。我要打架。哦，学。嗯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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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，最近冷吃一点炒热的炒米粉，好好。你喜欢吃包谷啊？嗯嗯，你都要吃光光吗？嗯嗯嗯嗯。那我不关注你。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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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真的假的？嗯，他嘴巴这么大。快快点！啊，小朋友你很会吃的，快点，你拿吃多点。然后来，好好吃。还要吃光？嗯。好，结束。连续吃很多，吃完就放下去。对呀，好。嗯，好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啊，别单的多一，别单的多一，谢谢啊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好，谢谢，走走走，谢谢。要一直玩呢，嗯，慢慢走，我们走。东西加油，哎，加油。好米粉，接下来是什么？粉，粉，超大大鸡排，哎。看起来就很好吃的样子。粉要接什么？粉粉圆，粉圆冰。哇，这种天气这么凉，吃粉圆冰最好。粉圆不会啊，不会。粉圆豆花比较好吃的。粉圆豆花。可以啊，粉圆冰好了呀。还有糖葫芦哎，最后加哎，哈。哎，带你过来哈。会忍不住被吸引。对啊，哦，乐华夜市什么都有哎。啊，你好，妹妹你好。粉圆，哎，那家好好吃，是不是？粉圆，粉圆，哪里有粉圆？粉圆，那里搞粉圆？哎，粉圆，粉圆，粉圆，谁讲粉圆？谁讲粉圆？谁讲粉圆？哎，在这里，小姐你好，谁讲粉圆？来一个，有热的还是冰的？都有，热的好不好？热的好，热的会不会？热的啦，哈，好。哎，我是，你是哪里人？越南人啊，认识我、啊。哎呦，你好，你好。来来来来，江北鱼。热的好热，热的热的，加一点冰块好了。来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叫吴考验，对。吴考验什么？吴考验呢？跳跳乐，30秒不落地。你是疯了啊！这么多人在看呢。一个人就可以，一个人。康，你先吧。那你要计时开始。30秒，好，预备开始，一，跳跳跳跳跳，5秒了，5秒，好，跳跳跳跳跳，15秒，哎，哥你好厉害哦，不要动，你低头，好，10秒，快点，还有10秒，还有10秒。15秒啊，我紧张了，好可惜哦。怎么了？好，看我好了。预备，开始。你等一下，加油！我妹妹笑成这样的。一二三，我发现我不行。你走开，走开。你们不要围这么久，我会紧张。拍谁啊？小心哦，要小心你的头。10秒，9、8、7、6、5、4、小心头，小心头。2、1，耶！好厉
一直笑，你干嘛？过了过了，哎呀，你哇，差一秒哎。好米粉，好米粉，粉圆嘛，粉圆。哎，哪里有卖粉圆的？粉肠汤也可以。粉圆，有没有？哎，我刚喷米粉在你脸上吗？真的吗？哎，粉肠汤也可以啊。也可以啊。啊，那你来，米粉粉肠汤。嗯。老板，来一碗粉肠汤吗？哪有粉肠汤？哎，兄弟别怕哦。哪里有粉肠汤？好，谢谢。有卖粉圆无？有，卖粉圆。粉圆浪吹，没得问题啦，没得问题。粉圆冰，粉圆豆花好了，好不好？粉圆豆花好。哦，你有个，来。哦，这几道等啊啦，哦。老板不要太烫哦，太烫喝不下。粉圆豆花，粉圆豆花好啊。哎呦，你看这好吃，但是阮今仔都无咧食比济，食紧的，嘿啊，无就准备食上啊，嘿啊。红豆汤好啊，哈，红豆汤，好，红豆汤，好。要不要加一点点？好，可以加一点点碎冰，对吧？嘿，咖啡好，嘿，咖啡好烧，嘿。好，啊，那你有那个拿照相机的，拿四个汤匙给我们，快点。哎，都跑掉了，快点，跑掉了，不是汤匙元气的吗？跑去哪里？好了，我们自己来，好了，自己来，自己来，来，那个，好，谢谢。我跟你讲，来一讲来，哎，这打酒啊，哈，开始，蔡老师，快点，嗯，好好吃哦。哦，你喺豆花放放咧？哦，家己做诶，家己做诶。豆花家己做诶，厉害！啊，头毛嘛家己切到诶吼。哦，最好看，你头毛最好看。老板娘说不要照他，可是吓到，他打扮的还蛮好看的。嗯。我们人多了比较优势吗？有。你还没吃下去啊？快点吃下。你还没吃到啊？最后一口，快点！最后一口，好，最后一口，好，镜头，好，谢，好，谢，快点！哇，今天好顺利啊，应该是赢吧？朋友，来，豆花，花生，卖伤大碗哈，哎，这只都好啦，这只都好哈。恁这档开足久啊哈？开了几年啦？二十六年了。各位啊，阿妈从少年卖到这个时阵，你甲看卖，真正的。42年了。在娘家做15年了。哎呦，厉害，来，客气。他这个粉肠汤啊，超正点。送天气同款，今仔出道尔呢，出亮的吼。爱去看我的节目呢？有啊。礼拜天哦。我咧打电话去招人工。对啊。叫朋友来看你哦。您真内行。我拢内行，刚刚电话接了都接。真的吗？妈妈真会催你。小摊贩吧，前面的歹徒，你们已经被包围了，你那死大哥，你去吃你饭，你来这里穿啥鬼啦？哎呦，美凤有约嘞，我也很有好像美凤有约嘞，要我在我们这里了，求婚你们的歹徒，前面的歹徒，你已经被包围了。你无认真来，紧做去，啊无到时迷茫乱去，太不负责。张弟弟啊，小妹妹，张弟弟啊，小妹妹，你哪讲你叫你等于吃饭吗？你在吃？
干嘛啦？太危险了！你们在吃什么啦？本肠汤啊！哎呦，吃本肠汤哎！对啊，哎呦，我喝不完啊！不要理他，我们不要理他，不要理他。好，来，快走！不要，不要吃，不要。哎，诺诺，啊，诺诺，本肠汤怎么会吃到这一段？这是什么？这应该是比较接近开始的那里。老货吗？开端。是吗？本肠汤，老板娘。我们吃粉肠汤怎么吃到猪的老货？我看你是知道，我看你是知道粉头汤是吧？粉头不是粉汤，不是啦，那是椰头呢。是啦，是啦，是啦，那个有阿伯你讲话嘛，干嘛进来的？我跟你讲，啊，好吃吗？哎。怎么洗嘞？吃头骨头嘞？嘿，不行哦，吃头，什么吃头骨头？看招！哎呦，好厉害啊！好无聊。哎哎，神经病！神经病！好无聊。然后吃一吃。花生，花生。花生在哪里？花生。花生什么事？花生什么事？花生。花生。这花生应该蛮容易的吧？花生，花生，哪里？这个不是哦，不是，苏梅毒好，你饿的哈，你每次整块的那一边用刨刀在刨的那个，对不对？苏梅毒好吃哦。章鱼小丸子，哪里的？我们刚刚是吃什么？本源原味章鱼小丸子。好，老板，小丸子要怎么卖？一盒六个，好好来，一盒，要一盒吗？好吧，一盒吧，一盒。来，老板，我来帮你点，好不？来来来，这边来用。左右嘞，安尼哦。我那，OK， 就是变的，变的，好不？等下都会变哦。哦。啊，我那变没过来。对，不会胖。对。怎样？吃了没有？这样就好，这样就好，这样就好。好，要吃了，要吃了，要吃了。来，好好，谢谢。来，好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。车子来了，车子来了，借过。左撇子哦，我还在做修呢。拍照要帮我吃来，来谁？拍，我拍一张，拍一张是这个。好，谢谢。刚还有这个拍。还有吗？谁要吃？没有了。要不要？没有，要不要？没有了。要不要？没有了。包文吗？搞定。啊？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谢谢。不行，我还有。嗯，奥利加蒂，奥利加蒂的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谢谢。哎，你好，嗯，生意好不？哎，等等，这个天未变特冻的，好嘛？这边，这边。哎，这个热。这个有汤圆吗？有，有。有汤圆吗？这个有。有有有。拜托，这个什么都有。嗯。哎，姜母地瓜汤的汤圆，好不好？哇，这个就是内行的在吃这个了。哎哎，蛋嘞！哎，脆圆脆圆，哎，这个啦，最好吃这个啦，阿内豆啊，啊，哈，老板娘，阿内豆，哎，我要一口这个，哎呀，你要一口什么？一口这个，一口这个，好好，这样可以的，啊，加这个，加这个，对对对，地瓜两片就好了，对对对。一口这个，一口这个。不是，等等等，那个不能搅在一起的啦，哦。是哦。另外再给他一点呐、啊，再一碗呐、啊，哈、啊，这个。啊，这个是什么、啊？哇，一件。鹅啊。包螺。龙珠啊。鹅啊。龙珠啊。它包芝麻的啦。对啊，这个一看就知道很好吃。哇，赞！哎、欸，我们吃那么多汤圆摊了，我看过哪天要最有规模的，有没有看到、啊？真的是什么东西都有。来，里面请里面坐啊。哎，上面俩塞头了，过来。谢谢吴考验，五手机柳丁汁250cc， 几250cc 啊？是啊。他在安柳丁在哪里？请往那去。好，哎，老板，那哎那一碗帮我们端过来哈，那我去集柳丁汁啊，在哪里？你好。哎，吴考验，吴考验。
其实我怕手工豆花，手工豆花啊，就有花生啊。对耶，软的比较好吃，软的比较好吃。哎呦，老板娘你好，啊，这样，花生，我们要花生，花生哦，来，几粒豆，嘿。花生，想烧，安尼想烧哇，看一下冰好不好？看一下三十块冰，看袂遐少，看来，人手不够，请先买单。来，你们带钱。哎，那个啊，没带，没带钱。不好意思，那个我要先收钱。啊，我有。20，我有。而且27块。有了。补餐冰啊有。25，有。然后这边有，给你25。多少钱？够不够？够了。给太多了啦。哎，他们真的出钱呢。哇，请客，请你吃，真的吗？这么好，快，来这里，因为我们人这么多哈，我觉得来猜拳最输的把它整碗客完，来，剪刀石头布，好，你们两个猜，你们两个，剪刀石头布，好，就你吃了，全部吃完，加油哦，还有，刚刚有你喜欢的大红豆，你喜欢吃的刀子，我们加了啊，你小本员，快点，慢慢吃，很烫哦，会不会烫？不会了哈。再来一点，哇，好羡慕可以吃，哇，好羡慕啊，哈，对啊，对啊，我们都不能吃，怎么这么好？不要烫到了，小心不要烫到了。哎，嗯，是小朋友，你是大哥呢？我是小朋友。对啊，你是香瓜哥哥。香瓜。哦哦。这好像越加越多。怎样？啊，谢谢。快点。啊，吃快点！我们那个文武考验都还没呢，哇，快，我们要吃快一点，对对对，嗯，小心，吃完了，最后一口，吃完了，耶，掌声鼓励，好厉害，好，走，我们去找这边的，来，嘿，花生生什么？生菜沙拉，生菜沙拉还不错，生菜沙拉生，啊，你再等我来拿啤酒，对不对？把灯顾好哦，不要都烧掉了，哈，快，那我们用跑的好了，用跑的。五手啊，250，我看看。啊，阿妹哦，那就到这一格就对了。加油 ！OK。哎，等，我们两位置换一下，可能会好一点。好。哎呀，我现在怎么都没有。加油！哇靠，这个要挤到250cc。这个，你就用这个动出来就好了，这样手就不会僵。没有那么有力啊。手又不会脏，又可以伸得动。不可能，你看多快，可以啦。不行。这边。哇，一半。那你就好解。哇，加油！没关系，我这样已经50了啦，可以。快啊！不用怕，我们也是。快！加油！奇怪，怎么老是尿不准？你好浪费哦。哦，千德行不行呢？加油！快100了！哇，啊，有了，反正这一杯不要喝嘛，我就站得很快嘛。对。100了，加油！哎呦！那是谁？报名而已。啊，我毕姓陈。陈可敏。你叫我陈小姐就好了。单放哎啦！明星被问你是谁是很尴尬的事情。等一下出去，我帮你好好广告一下。竟然有人不认得你，没关系啊，我比较念念，没关系啊。啊，头家嘛，加高水光咧啊，小姐你是谁？你意思讲伊无红就对啊。五红。啊，你帅，真的红啊！快点，差一点而已，再2颗就有。加油！我们帮他加油好不好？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加
因为刚刚是。章鱼烧嘛，原味章鱼烧，现在烧仙草，哇，不会冷的，你有没有觉得？对啊，我刚刚跳那个跳三十个的，应该就不会冷了吧？三十几下，我那好难跳哦，你连一下都不行。不行，我发现我不行。烧仙草。啊，恭喜，感恩。恭喜。行吗？257斤，这里我已经吃，已经挤好了。有哪一位愿意现场？因为刚我是用手挤的，愿意现场把它喝掉，可以获得陈怡蓉跟吴宗宪合照。那你可以站中间的。好了，各位了，来来来。但是我刚上过厕所没洗手，真的啊。拼了！加油！耶！哎，他真的拼了嘞哦！加油！加油！哇，好厉害！吸一口气啊！耶！哦，怎么？哦，他那有钱在照顾植物人呢。哎哎！掌声鼓励！好，来相机拿来，来站到我们中间。哦，来来，他没带，他没带相机，要跟我合照那怎么办？有上镜头就好了。啊啊，上镜头就好，那站到我们中间了，赶快。啊啊，一二三，耶！好好好，哎，翠雨啊，赶快，这个是我们迎来的。嗯，现在过去后台的，好，先跟我们走吧。OK。边走边吃好了，走，好这边。走开，走开。哇！见鬼了！我们换位置好，你一直丢不中，都妨碍我。还怪我哎！你过去点吧，你都想要两千多。别走开，广告之后马上回来。欢迎收看周日八点档《Puff》。仙草，老板烧仙草一碗，妈妈好厉害，我是康康。我是刚刚啊，以后只能烧仙草，请握着握，卖伤过大碗吼。你要干啥？你要干啥？你教你啦。我的这个，你要加什么？哦，没关系，不要，加这个就好了。阿妈等下加。我爱伤多啦。哎，无爱伤多，因为伤多食袂了，等下过来用冲滴。啊，对对，够够够。来。不要跳了，来。没有了，再跳不起。我忘记了。够了吧？十、九、哎呀，不可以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好了，耶！不过这次是要我很考验。白说。我跟南丹你练。好。丹你练。好。请说出七个有提到动物的成语。七个，来，你要念书啊，来。熊腰虎背，这样算不算两个？这样算一个。龙飞凤舞，两个，两个。猛虎下山，猴子偷桃，猴，金鸡独立，金鸡独立，鸡独立算。鹤立鸡群，四个，鸡同鸭讲，五个，虎头蛇尾，你很厉害吗？还需要你多讲啊？
洋洋得意，不算，只扬杯比扬。哦，你有念书嘞哈，还再来一个，鸡飞狗跳。鸡兔同，那就鸡兔同笼。对啊。好，拜拜。咱一样讲在路布，刚结婚你讲路布啊？对啦对啦，最好吃。那么讲前面的歹徒，前面的歹徒，请听着，这一对狗日新又日新的男女，你们在吃什么蛙锅？小仙草，小仙草，嗯，好，是上安，哎呀。哦，他们好烫的感觉，他们好烫。对呀、啊，你们想干嘛？我是薰衣草，不该这样子。别害怕，欺负我们。别害怕，有我在。别这样子。你在干嘛？要过来。哎呀，我来给。你来来看，我播个大炮咪，嘿，变干部。你来吃，买了白肉啊，你再来标价，你再来变，你再干部来。元气团体叠加，今麦往头看，把这个椅啊，规个搞破来，看嘞，哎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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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拍摄，我们这团四个员工拍摄，嘿，真正财务叠加，就看下来，康师傅，我没样啊，康师傅，康师傅没泡面啊，康师傅表演一下嘛，康师傅，我们就是拿米饺，啊，你是什么？你怎么回来？炒米粉，粉什么？粉。粉什么？粉圆。粉圆，阿圆。原味。原味觉醒。原味章鱼烧。原味章鱼烧。烧仙草。哎，这边你怎么这么厉害？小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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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他们有，也是生的。他要去哪里找？现在哪里找？钱柜，钱柜啊！钱柜，真的吗？太多了，有吗？啊，就钱柜啊！好好好，我们已经走到飞头来了。就是那个多余的。对啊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因为我烧仙草什么都要加。他问了一下，你就认掉了，不好意思啊。就要拍谁呢？走，我们去拿米饺。再来吃什么？汤圆，圆。圆，哎，原味猪血糕，哎，哦，厉害了，就在这里。原味猪血糕，猪血糕啊哈，但是原味的，好吧？嗯，哎，来一个，来一个，哦，好冷啊，不会，你在流鼻涕耶？来，我还有，啊，你加多少干？安尼啦，安尼啦。哎呦！哎呦，跳！哎呦！哎呦！好赞！嘿嘿嘿！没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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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几几几个？30块。30啊！好好好。哎，用这样才不会掉啊！有没有看到？好聪明哦！这是你发明的吗？哎，对，我发明的。你吃这么小口，那什么时候才吃完呢？对呀，大一点呢。好吃。嗯，好吃，好好吃。嗯，老板。来。付钱，好，谢谢。来，三十个。嗯，可啦。那不可以，不可以啊。嗯，不可以，真的。真的，真的要关了。你我和脚，不可，很久。就这样。人的环境是做找个老板，好吧？嗯。我们边吃边走，好不好？嗯，走。好。干嘛？到夜市中间拿米饺。拿米饺啊？对。在哪边？那边啊！往那走。Let's go。哎，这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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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定位。你看这。哎，你好啊。定位。有没有？有没有定位？我们没有，不是、啊，我们要那个生啤酒，好不好？这里可以点吗？可以。说什么？好，给我们。再见。生啤酒是不是？再见。好，走走走。Go。你好，欢迎欢迎。309在哪里？309，309，309在哪里？
听说里面已经帮我点好生啤酒了吗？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有人呢？有人吗？不是空的，给我们了。二三，耶、yeah! ！欢迎光临。狗最喜欢狗了，这是什么？有，等一下，有火车来了。哎、欸，不要这样。林姐吗？哎、欸，不是啊。身份证拿出来。等一下，我们跑错包厢了，这有人呢、欸。对啊，我们不是定空包厢吗？有了，有生啤酒。生啤酒。有生啤酒。等一下。干嘛？拿出来哦。现在是我们的。我讨厌啊。啊，这句话就拍一下，就拍一下，不好听。好，喂，好，千哥的歌哦。屋顶，屋顶。哎、啊，等一下，哎、欸，请帮我按一下千哥铃。千哥铃，切掉，然后插播。屋顶。屋顶。哦，按服务铃就好了，是不是？服务铃。用讲的、哦。没有服务铃在哪里？啊，我知道，服务铃在这里，来。帮我放屋顶。哈哈哈。哦，你比服务铃更近。哦，马上就来，马上就来。啊，谁？啊，谁要谁唱？谁会唱？你会唱是不是？好，那来阿宁，阿宁，阿宁会不会唱？建宏会唱。会的，会的。大家一起唱，你们俩一起唱好了。好，大家一起唱啊！啊，屋顶开始，屋顶来了，又。快快快快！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谁？寿星。哇，生日快乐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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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几岁？几岁？几岁？秘密。秘密啊！哇，还有。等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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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生日哦，希望你可以找到一个很帅的男朋友哈、哦，男朋友还没交男朋友，没来哦，哦对嘛，不可能，他一定找帅，怎么可能跟你啊，对啊，啊，是真的男朋友，好 ，OK 了 ，OK 了，亲一个，亲一个，亲一个，男朋友亲女朋友，男朋友亲女朋友，不亲我们要亲的哦，亲帽。好不好听？好听。好不好听啊？谢谢谢谢，好了，可以可以，喝啤酒了，喝啤酒，来。哎呦，天天你在这里干嘛？你原来在摆地摊啊？拿啤酒啦。啊，这个要干嘛？这个要，这个叫做吊吊乐。那我们有准备20件衣服，那请在一定的位置里面呢，吊上10件。那在哪里吊？在这边就可以了。这不可能啊，很远哎。这么可怜啊，太远了啦。要在这里吧，这里还有可能吧？对啊，这边好像在哪里吊？在哪里这边啦。那你吊看看，你吊有门看。怎么可能？吊成这样？来来来，在这边，这边好了，这个可以引证啊。几件？10件。哇，2件。3件。要几件？10件。现在3件。10件。10件。能给10件。10件。哈哈哈哈哈！有人过关？过关，过关，过关了。来。米角是，耶！糖炒栗子，糖炒栗子，糖炒栗子有很多。烧烟草，草，草莓糖，不然炒米粉了啦。干嘛？我爸说我没有。为什么？我小时候。那我先种一个。不好意思。来来来，那我们先找哈。草莓糖。草莓糖。没关系，我帮你吃。你为什么会怕草莓？没有，小时候吃太多物极必反。啊，现在会怕？我现
哎，小心！我这几年比较好，前几年我听到草莓两个字，我都觉得全身不对劲。真的哦？对，我非常怕。赶快吃一吃越南米饺，不要跟他掐他了。他们还没往回走，还是快一点？不对，他从那边过来，会不会已经拿完米饺？对呀、啊，他们是不是快赢了、啊？应该不可能，我觉得不可能那么快。你现在不是说米饺在中间，他往回走就赢了吗？没有没有，他可能在那边吃什么，然后到这边来了。反正就是欲擒故纵。对对对，应该没事。好，已经喝完了啊，没有了，已经倒完了。倒完了。哎，他们像那个小朋友不能喝，你帮他喝一杯，好，大家站起来，站起来，生日快乐，好耶，好，祝寿星好不好？生日快乐，那早日呢可以找到好的更好的工作，好不好？好，不用紧张，不用紧张，啊，快一点，你会紧张，你会干嘛那么快啊？慢慢来啊，哎，三班，干杯。哇，干掉了！哇，帅气，帅气！好，叫你们经理啊！哦，不要，不要，不要！好了，谢谢你们，好不好？好，走走走走。拜拜，谢谢。谢谢大家。我们要去哪里？可以拿东西吃吗？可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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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可以。请慢用，请慢用。拜拜。东西吃。偷拿一东西吃。哇，哎，我还偷拿一个，偷了一个炸鸡，是不是很热哈？很热哈。我发觉摄影师好厉害哦，这练就就是往后跑。不会啊，往后跑应该全世界你会得冠军。哎，关主到哪里？关主你啊？哎，介绍一下怎么过？现在前面有特别人，麻烦你把衣服让我们丢过去，要挂到实践才算过关。这么简单啊？这样啊？是。红色偏远都可以哦。好，这里是。一定要这样挂吗？可以这样挂吗？对，这是红色的线哦。赶快找出方法来。一、二、三。高度不够。残了，残了。这么难啊？有人可以示范一下了吗？啊，过头！这个太难了啦！哎，哎呀，差一点！啊！他已经走了！他赢了！我靠！啊，惨了，惨了，惨了！真的吗？怎么可能？丢什么？这个见鬼了！耶！找这么久才遇见啊！干掉一个！哇！哎！哎呀！比较行哦。你看我们的地上的。加油！我们换位置好，你一直丢不中，我都罚你。还怪我哎！来来来，他就追了。哎，这个都拆水了。哎哦！好厉害！无限二三四五，无限的，无限的，无限的。哇！一堆一堆一堆，再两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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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见，再见。我也要做男生，怎么会这样？再见！我怎么老是挂不上去啊？哎呀，不行！你过去一点好不好？你要两件一起哦。哎，两件一起哦。好了。好了。一二二，一二三四五，六七八九十，好，持续。谢谢师傅。米饺。这是你们的米饺。糖炒栗子，糖炒栗子。哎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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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还没吃到那里，我们刚吃了什么？最后有猪血糕。
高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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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山茶。好，那这边高山茶这边结果结果结果老板老板哥你买草莓无无无，我安尼咧食呢，你安尼食，哦，安尼食，来，来，别靠近我，别靠近我，别靠近我，飞猪，啊，怎样了？怎么了？不要了，我怕了。你有没看过我的轮胎？讲真的，我没有，我八岁，真的没有。如果有，你要还我。好，那我在这边吃。那你弄一个什么东西给小姐来吃好了？热椰子，热椰子，热椰子，好不好？热椰子，好好好。嗯。师傅。里面真的是养颜美容的。好，谢谢。来来来来来。好，来来来来。不要了，不要。接不到。我好喝哦，好好吃哦，小时候吃了有草莓，现在会怕，那我以后看到女人应该也会怕吧？看到女人，八九。好了好了，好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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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小天子，帮帮忙啊！很抱歉哦，我不敢吃，所以就麻烦你了。小天子，可以了。老板，谢谢啊！谢谢谢谢。哦，好起来了。哦，谢谢谢谢啊，谢谢你，生意兴隆哦。谢谢谢谢。走走走。对，左边高山茶，高山茶，行吧，对，来小心小心，啊，老板娘，有试喝的吗？啊，这这这这，哎，来来，哎，你好，哎，你好你好，啊，进来进来，哎，啊，好朋友啊，一定好，就是他们在这个夜市里面有专门给人家试喝的啦，嗯，啊，你妙了，别拜进来家别得啊，来了哈。这刚高山茶，哦，站站站，来，谢谢谢谢。哦，这小你也唔讲的哦。哦。老板娘，这个泡多久了？泡半个小时。冰的。冰的。无酒冷茶老查某。无啦，阮拄则无啉酒啦，嘿。人家说，哎，那个寒夜客来，茶当酒，嗯，对不对？有诚意的话，喝茶也跟喝酒一样快乐。谢谢。哎，握个手嘛。谢谢。哎，老板娘年轻时候跟你长得一模一样。真的？真的啊，你问老板话对不对哈？老板娘年轻时候跟她长得一模一样哈。不要难过呢啊！啊喂，啊高山茶茶，我们往这边茶茶茶茶茶茶，哎你好，茶茶茶茶茶，哎哎呦，哎这个不能不签啊，因为是我的专辑。哎，这是你年轻的时候吗？哎，这个才三年呢。好，谢谢。好忧郁的眼神。这个大概三年前应该是。好吃的。没有人连头一起吃的啦。好，我知道，还没吃过。来，我教你啦，我跟你讲。哦。来不及了，他已经吃掉了。吃的这么辛苦。我也吃啊。早说嘛，我帮你剥就好啦。一般都我帮人家剥，那个男生嘛，剥衣服对不对？不是的，当然不是剥衣服。各大卖造广告之后马上回来。欢迎收看中华电脑 Top Five。来来来，找那个梅子糖。糖。啊。
你看那边是什么？草莓糖。所以呢？所以怎样？我们刚为什么不直接草莓糖就好了？为什么要先是草莓再梅子糖？糖炒栗子。哦，一下子没想到啊。明明就有在卖，夜市什么都有哎。一下子没想到嘛，哦，就你看我们又吃了一道，又吃一道。哎呦，有我的专辑耶，弟弟。哎呀，哎呦，你真是试过了。好厉害哟。签在弟弟这里哈。对呀、啊，弟弟签在弟弟那里，你是专辑。哇，好帅啊！签那个名字好帅啊。哦，谢谢。谢谢你啊，弟弟，谢谢。你以后一定会成为一个有用的人。买正版很好很好。哎，走走走。哦，原住民的朋友哎，很漂亮。不是原住民，不是哦。我是外省人的啦。哎呀，外省人的啦。你好。哎。不好意思。好久没有跑步的感觉了。好累哦。阿美健哎。等一下，明晓，过了，是你的，是你的。快，明晓，这里，好久不见，啊，都拿完了，拿完了，关主威，啊，关主威。我们这一关呢叫做跨跨步，那是要怎么玩呢？这里有很多衣服，对不对？对对。只要一起溜上去哦，要挂住，然后手就很准，对不对？怎么可能？哪有？你用棒子的？没有，实践才可以过关哦，实践。好嘞，站在哪里？这里就可以了吧？对，在这儿，在这儿。对啊，这里就好了啦。好，先试看看第一个好了。开始。好。哦。一点。哎，差一点。走开。啊，走开。哎。好，快。来了。哎，有嘞，有嘞。好。哦。哦。1234567，8，这两个，警察来了，对不起，这不算了，这不算吗？借我过一下，好，好，好，几件了，几件了，来来，几件了，拿拿拿拿过来，拿过来，差一件对不对？差一件很容易，我跟你说，我跟你说，一把过去最少也有一件，好不好？好。哇耶！耶，有了吧？过关了，好，赶快，明讲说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啊，完了啦，这个猪头，好，糖草籽糖栗，没听力，哎，糖栗草籽，好，糖草栗子啊，好像是陈皮酒，酒是吗？酒糖，酒糖，糖草栗子，哪边有酒糖？哪里有卖酒糖的吗？酒糖在哪里？哪边有卖糖？哪里有酒糖啊？哪里有梅子糖？哪里有？梅子糖？哪里哪里？这里哪里哪里啊？一人一个就好。老板娘，老板娘，对，你为什么要分开？老板娘，你讲话比较慢啊。老板娘，给我们两个好不好？谢谢。新年新希望哈！恭喜发财！恭喜发财！也差没多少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再糖炒栗子，啊，哦，好酷哦，这种人一定要哭，好硬啊，好久没这么硬了，我去装是吗？是吗？因为我觉得你们两个啊，没有，很好嘛，没有，这个这个，快把茶糖，哦，哇，这么多糖，太容易找了，哎。茶糖最方便了，挑两颗，一人含着一颗就走了。好，来。Hello。哎，老板有茶糖吗？有，这边有。就这个吧。各位，你看面顶写啥？茶糖。茶糖。有啊。有咧试吃无哈，老板？有。试吃两颗啦哈，啊那吃到袂歹，再搁倒来买迄个几斤的啦哈。好滴。谁又开拖拉机来？对不起，进行文讨厌。您真内行。啊，文讨厌了。请说出中国五育是哪五育？他说他是地理小老师。东域泰山。我喜欢每个人。啊，分一颗。没啊，不行啊，这个是那个。嵩山，嵩山。
东玉，东玉是泰山吗？是。好，然后嵩山。南玉嵩山。南玉是嵩山，不是。东玉，泰山。哎，中国的五玉湖南山吗？南玉。东玉泰山。中山，衡山，衡山。啊，南玉衡山嘛，没错嘛。啊，西玉。西玉。华山。是。西玉华，东玉泰山，西玉华山，南玉衡山，北玉。中玉是不是嵩山？中玉嵩山。中玉嵩山。不是，你只要告诉我们对不对就好了。中玉。哦，对对对对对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不是不爽你，我你不是说你地理超老师？啊，你不给我发挥啊！东玉什么泰山，西玉，华山，华山南玉，衡山，衡山中玉，嵩山，你看都是北玉，都是我说的。好好好，你说北玉什么？衡山，衡山是南玉。啊，衡。哦，也是衡，衡另外一种衡。啊，平衡那个衡。嗯，衡山。嗯，恭喜答对。等会，哎，你再吃了。吃不完了。参加半颗也可以。哎，老板，不要放摇口乐啦，这样会。会摇啊。对呀，那小朋友不好。一起来啊！啊啊！唐朝历史在哪里？哪一边？这边啊。好，我赶快就考虑，快。Hello， 哎，双胞胎，妹妹，双胞胎，双胞胎，我们还有一个，这个是姐姐，错，这个一定是姐姐，对，那你就是妹妹啦，对，对不对？啊，一起哦，哎，这哪里有卖那个糖炒栗子？这边，前面，前面哦，前面，哦，好好好，嗯，啊，老板娘，老板娘你好，嗯。糖炒栗子要怎么吃啊？啊？一份。好。这么多。分呢？妹妹来，一个一个来，帮忙吃一下，快点，拜托了。妈妈妈妈，拜托。好，拜托。拜托。哎，你好你好。阿贝。你好。帮忙吃一下啊。帮忙吃一下，谢谢哦。谁要吃糖炒栗子？给我，来，不行，我也要吃一个。这是，哎，这是，那你啊？老公能吃到怎么办？好好，那你记得我吃，我不会让我妈妈吃的。哦。嗯。好吃，没有人连壳一起吃的啦。我不知道，我没吃过。来，我教你啦，我跟你讲，怎么剥了。来不及了，他已经吃掉了。来，我们过去敲锣了。吃的这么辛苦，我也吃啊。早说嘛，我帮你剥就好啦。一般都有帮人家剥，那个男生嘛，剥衣服对不对？不是啊，当然不剥。哎，先坐一下，先坐一下。哎，哪里有酒汤？哎呀，哎呀！我发觉在冷天气跑步感觉还蛮开心的。出来的时候有没有看到卖糖的？没有哎。啊？这个红豆汤。这个话就不会找成这样了。哎，你好。酒汤。哪里有酒汤？酒汤。陶哥，陶哥，啊，酒糖在哪里？陶哥，嘿，酒糖在哪里？这里哪里哪里？这都是哦，一个叫，哎，没有啦，一个叫，这东西哦。来，这样嘴巴打开，好多，快，不要一颗就可以，快点说说。各位，谢谢。糖炒栗子在哪里？哎呦，好远才能够看到我。哦，对啊，怎么办？好远。啊？就在这里。我要睡觉，我要睡觉。你真是我的福星，我连续出五次了。嗯。一、二、
看他们会。小一个就好。那我真的觉得好幸运哦。好，退下，好，退下。好恐怖！好恐怖！我都闻到那个味道了。今天我们弄好。好韭菜。再打散一点。再打散一点啊！打散一点，这个不要盖了。不要盖！好好玩哦！太好玩了。你好。哪里？啊，是啊，有看到灯光了啦。所以输了。好像。啊。幸好，差一点点。老板，糖炒栗子来一包。轩哥。哎，轩哥，还没吃完啊？还没吃完啊？你们是不是作弊啊？我们来放水嘞。等你来洗澡，哈哈，哎，来一包糖炒栗子，啊，也塞蛮有力，啊，也塞，公爷，哎呀，卡多包呀，卡四包，四包的货，四包，哎，我这里冷水的哈，啊，对，就那一包了，不要了，就这一包了，就这一包了，好，谢谢，糖炒栗子，赶快，最后一道，赶快，你看嘛，就跟你聊天聊的，我们输了啦。输了，没有打到脚啊！打到脚，阿都去讲输啊！阿你头家跟诺诺个谁在讲言讲言啊？你看看嘛，好吧，哎，你看自己的兄弟，哎，两个汉朝个白水啊！阿达那个样子也像魔法，恭喜好啊！哎，不光牛奶拍水啊！来，哎，不要了，等一下有的喝了啦，真的啦！好啊，回去复命了啊！等一下，走，Let's go！宪哥，你们两个有没有作弊啊？你们，我们还多吃了一道，我们还多吃了一道菜，真的，还没吃完啊，拿着吃啊，反正已经输了，无所谓啊，不公平哦，哈。好了，输了，准备喝吧，年轻人。那什么东西啊？韭菜盒。哪里有？哪里有古仔呢？古仔。韭菜盒打出了。嗯。啊。喝了，年轻人。韭菜盒哎，韭菜盒打那什么？我上次是那个鲍鱼的，帮我们处理。哇，那个韭菜味道好臭。嗯，那看起来好恶哦。都是小杯子爱我们的，来大杯的，来年轻人。哎，大杯的啊，年轻人。哎呀，哟，还有几杯？大杯的。没有，好，再来是小杯的两杯，对，年轻人都会。喂，你妈呀你！好，小杯的两杯。这陈义龙的是吧？嗯。谢谢。喂，你来对他喝啊你啦？对啊。你们两个都有那个了，人家有人叫我要照顾他。真的吗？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你知道了吗？你有威嘛？喂，不要乱讲。真的吗？哦，那跟一样啊，都溜溜。哦，刚刚在录影的时候，他走在外面讲电话，真的吗？然后讲的还慢慢贴到墙角去。哦，原来是吴家有女出长。啊，我知道，两个字的叫李月。他起立哦。不可能，你看小孩子样子，他不喜欢。你喜欢熟男对不对？看起来比较成熟的对。啊。你是不是跟钱德门在一起啊？喂，不要乱讲，他胸贴的，你胸口麦克风，你讲人家听不到。对啊，钱德门，来，哎，我们敬大家了，好不好？哦，祝福你们啊！也拍上面大卖，好来，还有新剧大卖。OK 啦。呀，他们能够喝下这酒味十足的饮料吗？广告之后一定要回来哟。好，祝福你们啊！也拍上面大卖，好来，还有新剧大卖。OK 啦。
阿弟，你的糖炒栗子真正超市的，大哥。谢谢来，多谢谢。阿弟，一分卖偌济？五十。五十个，我计下你。啊，那买五分的。五分两百。啊，五分两百就对了哈。好，安尼谢谢哈，问一个名。对，啊，讲买啦，你个问阿姐。大哥，你个包十分。真的，你个包十分。我带来去提。哦，感谢你。十分阿姐，包了。好啦。一分五十，十分。哦，四百了，四百了。好，今天玩得很开心啊，谢谢本鱼啊。哎呀，谢谢我们燕体元气。啊，谢谢我们怡蓉，大家好好加油，您事业上面越来越顺畅啊！忘了谢谢三位啊，人不人鬼不鬼的三位好朋友，动物星球的主持人，再次谢谢他们啊！十字路口成功了。女生在爱上的时候是神枪手，出手的角度跟地点不需要理由，女生在爱上的时候就是决斗。Come on.